年前一场紧急的抓捕行动中，嫌疑人侥幸逃脱。警方辗转各地持续追踪，目标人物却人间蒸发，踪迹全无。时光荏苒，岁月如梭，一场灯下黑的博弈中，嫌疑人最终法网难逃。没有买家的交易，天网栏目即将播出。2015年1月初，一条云南警方传来的毒品线索引起了湘潭警方的高度重视。当时云南警方给我们提供一条线索，就是那个有一批毒品要从云南流向我们湘潭。当时我们获取的这个情报线索只有一台车，一台运毒的车辆。当时我们对这个买家卖家的情况基本上不清楚，只知道就是说我们湘潭这边过去接货的一个是一个姓邹的邹某。邹某，湖南省祁阳县人，长期在湘潭居住。经查，此人与湘潭本地涉毒人员没有任何交集。他们就是专门就是说跑到异地进行居住，租房也好，定居也好，然后就是处于一个中转的一个作用，就是云南买毒卖到湖北，跟你们湘潭的当地涉毒的人员不发生任何交集。他就是这也其实也就是一个反侦查的一个措施了。在接下来的时间里，警方对于邹某接触的每一个人，每一笔资金交易都进行了充分的调查。随着邹某贩毒网络的逐步清晰，来自湖北买家的真实身份也慢慢浮出水面。谭某啊，经常到湘潭，跟这个邹某有多次接触，他应该就是这个邹某的下线买家。黑得好清楚啊。2015年1月27日，潘某带领两名同伙突然到湘潭与邹某见面。而这次见面的过程中，潘某将一个黑色提包交给了邹某。随后两人驾车离开。双方传递物品的行为立刻引起了警方注意。民警怀疑潘某交给邹某的手提包内很有可能就是购买毒品的毒资。他们的交易时间非常突然，所以说在这个时间点上面呢，就是说下家来跟他们接触的这个过程当中呢，就是只要这个价钱呢什么东西谈好了以后，然后他就随时都有可能这个进行毒品交易了。不久，警方在湘潭东站附近再次发现了邹某和潘某的行踪。此时，邹某驾驶的车辆已经更换为一辆白色轿车。应该是一号修来的，你们落登记了，还是这个的修来的？好。两车停在路边后，邹某从白色轿车内拿出一袋物品交给潘某，随后二人分别驾车离开现场。按照之前的这个毒贩交易的这个规律啊，包括我们事前掌握的这个情报，他们约定的这个时间呢，应该是还在后面，然后突然提前了，就是没有按照
之前的抓捕方案，就是因为情况发生了变化嘛，就特别紧急，然后指挥部这边就根据这个就近的原则，看谁方便马上能够把这更加接近对象啊，就去追。交易完成后，潘某和两名同伙驾驶黑色轿车迅速离开湘潭，沿高速公路向湖北方向驶去。由于情况紧急，警方立即组织警力驾驶三辆轿车对潘某进行追捕。就路上一直在想，一直在寻找机会，并且一个是要确保跟踪不丢，第二个要确保跟踪不被发现，第三个的话，在路上只要找到机会，就要果断地做出决定，进行一个抓捕。所以说呢，就是我们还是选择了一个比较安全的一个抓捕地点，那就是设在了这个湖南与湖北交界的这个杨楼司收费站那个地方。一个是交费嘛，第二个就是放慢车速啊，前面有车啊，后面有车啊，然后就可以堵在当中啊，对他实施抓捕。然而，就在警方确定抓捕方案的同时，潘某的黑色轿车却突然停在了高速公路的应急车道上。突然停靠，我们就当时就怀疑他是那个侧哨行为，是吧？因为这个毒贩在高速公路运毒的时候，经常会有这种举动，看有没有跟他，是吧？所以说，就是说他一旦有这个举动，啊，突然放慢车速，或者突然这个加速，或者突然停靠，是吧？来观察周边车辆的一个反应，这个过程它就是一个测哨的过程。我们就直接就开过去了，然后就在前面等他放慢车速，等他待会儿又上来，因为他的路线肯定是要回湖北嘛，这条路是必经之路。十分钟后，潘某的黑色轿车再次出现在民警视线中。就在所有人都认为计划将顺利实施时，意外的情况却再次发生。就是说跟着呢，他突然就往那个80服务区那个就进那个服务区了。由于事发突然，距离嫌疑目标最近的跟踪车辆来不及反应，错过了服务区的入口。我们错过这个出口，只能够采取什么形式？当时我们三个人在车子里面商量怎么办，那也是特别紧张的。那个问的那个节奏，大家都相互问怎么办，然后，我们就异口同声说，那只能够从这个出口逆向顶进去，顶住它。然后我开这台车呢，就从前面那个服务区出口啊，直接逆行上去的。这逆行上去就是，不管他是哪种行为，我都能在前面给他堵住了。比较紧急的情况下，马上就是联系后面两台车，直接跟着嫌疑车辆进入服务区。当潘某的黑色轿车进入80服务区，准备停靠在加油站时，驾车逆行进入服务区的民警很快就发现了他的踪迹。因为我是逆行进去的嘛，正好刚一转过来就发现他在一个这个加油机附近在慢慢的准备停靠，所以我就开车就马上直接就堵上去了。那紧张，那特别紧张，就感觉就手心出汗，怼过去之后就脑袋里面也嗡嗡的，就目的呢就是反正是怼过去之后，脑袋里面就想着这个连贯动作，那只能够车一停就开门就去扯对象的门，把对象想办法把他车拽控制住。就在民警驾车堵住黑色轿车的去路后，黑色轿车立刻开始倒车，妄图绕过堵截车辆后逃窜。在加油站嘛，还是一个比较危险的地方。然后呢，就是说，也不知道这个犯罪嫌疑人身上有没有枪，当时对这个车内人员的情况也是不太了解，因为当时只有我一台车嘛，只能是先顶着他，看看他的反应。当时就给他顶懵了，
他也没想到什么自己弃车而逃啊，这些什么举动都没有，反正就是想倒车别车，想别过去然后再开走。关键时刻，警方支援车辆迅速赶到现场，将黑色轿车堵截，随后将车内嫌疑人员控制。然而让人没有想到的是，就在车门被打开的一瞬间，民警发现车内只有潘某的两名同伙李某和孔某，而潘某本人去向不明。当时那两麻子已经吓坏了，应该是吓坏了，他很懵的那种，就是说你问他什么，你跟他说什么，他都好像都听不见的那种状态。据潘某的同伙交代，在离开湘潭市区前，潘某就已经和他们人货分离，独自驾车离开。在高速公路行驶的过程中，他们一直通过电话保持联系。潘某的当时电话里是跟他们说呢，是要他们就近找个服务区，然后就让一个马仔拿着毒品下车，然后另外一个就直接开着车走，继续吸引我们的这个注意力，然后他就过来这个服务区，把那个拿毒品那个马仔再接走。所以说当时根据这个马仔交代呢，我们就判断这个潘某应该是就是在这个我们这个家抓捕现场附近。警方立即对服务区以及周边区域展开搜索，然而由于服务区人员密集，车流量较大，因此没能发现潘某的踪迹。他有可能在任何地方，他也可能在湖北，也有可能我说的岳阳县，也有可能在这个附近，我们根本就不知道他在哪儿。我觉得潘某应该是一个比较狡猾的对手。号码多少？号码不知道，看电视。警方在巴陵服务区实施抓捕的过程中，针对卖家邹某等人的收网行动也同时展开。2015年1月27日的统一收网行动中，湘潭警方共抓获犯罪嫌疑人15名，缴获毒品20.07公斤，收缴手枪1支、子弹10发，扣押毒资240余万元。通过审讯，邹某、李某、孔某等人对其参与毒品犯罪的行为供认不讳。虽然本案中湘潭警方成功瓦解了一个连通湖南和湖北的贩毒网络，但是买家潘某的漏网让整个案件未能画上一个完整的句号。我们当时觉得他应该不会回家，公安机关最能够第一时间找到的地方就是他家嘛，所以说他第一时间应该是不会回家的，应该是就直接先藏匿，然后再与家里取得联系，再看后一步怎么逃，估计就这么一个心态。很快，潘某家人一个不同寻常的举动似乎印证了警方的判断。就在警方收网后的第10天，潘某的父母和妻子突然离开湖北仙桃老家，前往广州。因为他们家以前就是农村的嘛，农村的，然后就是那个平常就不怎么出门啊，也没有，就是说也没有，这么多年了也没有什么出行记录，然后就突然举家就去了这个广东，再加上他妹妹也是在广州居住工作，所以在那边的这个社会关系啊，这些人脉还是有一些，所以说呢，就是说他去那边的这个躲藏啊、逃匿啊，这个比较方便吧。虽然潘某家人前往广州的举动与潘某的逃匿存在一定的关联，但是警方的广州之行却没有发现任何有效的线索。在整个追捕过程中，我们陆陆续续的调取到或者掌握了不同的信息，分别指向了不同的地方，这也符合我们以往的政治了解，一个犯罪嫌疑人，一个逃犯不会在一个城市逗留很长时间。在随后的几年时间里，
从潘某的老家湖北仙桃到全国各地都有潘某零星的信息出现，但是每一次调查都没能获得突破性的进展。我是2017年元月份到禁毒支队的，然后我们那个支队长吕鑫就专门就我们历年的涉毒逃犯召开了一次会议，就把这个潘某作为了一个重点的追捕对象。我们就还是开展了大量的分析研判，到检法机关开展了大量的这种基础信息的收集和采集工作。潘某毕竟这么多年在外面，家有老小都有，肯定还是会挂念家里面，肯定跟家里面多多少少直接的或者间接的肯定都会有联系，所以说我们还是确定了从家里面入手。潘某他媳妇很久以前是裁缝，但是跟潘峰结婚以后可能就没有工作了，就一直在家。通过银行查了他们的这个资金流水，他定期他会有一笔这个大额的资金都是通过他们清楚过来转到他妻子的这个账户上，这个周期也不是固定的，有个时候半年一次啊，有时候可能一个季度啊。正常的这个情况来看，再好的亲戚也不可能无缘无故的给你持续性的转钱，可以肯定或多或少肯定还是有潘某的影子。2019年，警方在调查潘某亲属时发现，潘某岳母家的户口信息中突然增加了一个小孩的名字，但是这个小孩的出生日期却是2017年。是2017年出生的，我记得是。但是我们就说这个是不是他小舅子的孩子，但是我们又通过查询他小舅子至今未婚。民警随后调取了这个孩子的出生证明，结果有了一个重大的发现，在出生证明父亲一栏中竟然显示的是潘某的名字。这是我们从2017年我接手到2019年第一次正儿八经在我之外的地方看到了潘峰两个字，我们真的是觉得很惊讶。这个为什么会上到娘家的户口？当时我们就是综合考虑，第一，潘某家只有他一个儿子，如果上到他们家户口，平白无故多了一个孙子，肯定会引起我们的警觉。第二个方面，可能他妻子还有一个哥哥，可能放在那边可能会合情合理一些吧，可能可以分散一下我们的注意力。种种迹象表明，潘某很有可能就在仙桃本地生活，但他本人却始终没有显露任何踪影。我们就利用湘潭公安支援湖北抗疫的这个时机，派员到了潘某的所在的这个城市，在这里对口支援。当时判定这个潘某的这个藏匿地点，我们当时就是有种什么感觉呢？他可能也是抱着这种越危险的地方可能就是最安全的地方，因为你躲到外地去，你不是当地人，别人会引起你是这个临时来这里的，所以说我待在当地沟通起来交流起来会很便利。我们在给他做人物刻画的时候呢，只是分析他的所作所为，他的家人知道多少，这是打个问号的。他的家人知道他是有犯了事，但是并不知道他到底是犯了什么事，犯事的是真假，他的家人也不愿意去面对，是这么个状态。追踪潘某的调查再次陷入了僵局，直到2021年6月，彭某的出现为案件打开了一道重要的突破口。彭某和潘某同为湖北仙桃人，2000年两人因一起参与犯罪同时入狱服刑。2021年6月，
彭某因参与毒品犯罪被广东韶关警方抓获。彭某跟潘某，毕竟他们俩曾经是这个同案犯，之后多多少少肯定还是会有相互的交集，我们就想通过去找彭某，能够发现潘某的这些生活情况，就是主要去寻找他的这个鬼踪迹。据彭某描述，他在2018至2021年期间，曾经多次在湖北省潜江市遇见过潘某。每次相遇，潘某都驾驶着一辆黑色豪车，这一线索对锁定潘某有着极为重要的价值。民警迅速调取了这辆黑色豪车的具体信息，结果发现这辆车的车主并不是潘某。我记得应该是2021年11月份去提审的彭某，我们去提审到回头的时候，我们就发现了这台宝马车已经于9月份的时候，这台车已经被卖到广东去了，作为二手车，所以说这个线索一下又断了。虽然没能通过车辆发现潘某的具体住址，但是已经将警方关注的范围缩小，并且在调取车辆信息时，民警还发现了潘某躲避侦查的习惯动作。我记得很清楚，这个车辆它有一个很隐蔽的习惯，它每次行车的时候，它的这个车上面的这个遮阳板它会打出来，具体看不清是谁在用车。我们觉得潘某一直就是一个特别的狡诈，而且具备有一定的反侦查意识，对我们这个可能也跟他长期与这个毒品违法犯罪有关系。在接下来的追踪过程中，警方将搜索的重点集中在了湖北省潜江市以及潘某的家乡仙桃市。经过近1年6个月持续关注，终于在湖北省仙桃市某监控中发现了疑似潘某的踪迹。当时我们在前期的布控中1年多的时间，都没有发现这个潘某的这个轨迹。可能当时一直以来没有发现的原因，可能也跟他的这个用车习惯有关系，经常把这个遮阳板拉下来了，所以说这个我们发现不了他。最后面2023年4月份这一次是我们发现了一张，潘某虽然把这个遮阳板打下来了，但是没有完全的打下来，所以说这张照片我们就作为一个重点参考的对象，经过我们后期的这个研判的分析啊，也就锁定了是潘某本人在驾驶这个车辆。此时潘某已经更换了一辆新款黑色豪车，通过该车的行驶路线，警方很快就锁定了他的具体落脚点。最后我们是选择最传统的一个抓捕方式，就是蹲守在车辆旁边。他有一个习惯，就是每天晚上7点钟左右就会回到小区，那个车子，然后每天早上就会出去，这个相对固定，相对有规律，所以我们最后选择的方案就是说，等到他早上上车的时候进行一个抓捕。然而第二天早上，潘某并没有像往常一样来到停车场。我们就担心他可能会不会跑掉了，或者是通过其他的途径发现了我们。由于警方并不清楚潘某居住的具体楼层，于是调取了相关出入监控，但是并没有发现潘某有外出的迹象。最后确定他在家里面一直没出来而已，这个时候我们才放心继续执行原计划，继续蹲守。2023年4月19日，经过连续2天蹲守，警方在潘某居住地的停车场内将其抓获。禁毒工作本来就是一个主动发现的一个工作，
有一种这样的想法，一旦发现他，就不想放过他。潘峰的成功落网的话，也就是说我们一个是把这个案子的落网之余把他抓到了，第二个的话也是为这个社会拔掉了毒瘤，防止他继续危害社会。2015年1月，此案的成功告破，在当时来说可以说破得非常漂亮，也取得了丰硕的战果，但是案件侦破也留下了一些遗憾。比如说本案中一名主要犯罪嫌疑人潘某就侥幸逃脱，从此湘南公安就开启了对潘某的漫漫追捕之路。这一路虽然走得有些漫长，也走得很辛苦，但正是这8年的锲而不舍啊，终将其缉拿归案。